大家主日好，线上的弟兄姐妹，主日好。我们很高兴今天能够在神的殿中跟大家一起来敬拜神。那我们今天要继续来看马可福音，我们现在已经进到了第八章。我先把经文为大家来念一下。我们今天要看马可福音的第八章27到38节，我来为大家念。耶稣和门徒出去往该撒利亚腓立比的村庄去，在路上问门徒说：“人说我是谁？”他们说：“有人说是施洗的约翰，有人说是以利亚，又有人说是先知里的一位。”又问他们说：“你们说我是谁？”彼得回答说：“你是基督。”耶稣就禁戒他们，不要告诉人。从此他教训他们说：“人子必须受许多的苦。”被长老、祭司长和文士弃绝，并且被杀，过3天复活。耶稣明明地说这话，彼得就拉着他劝他。耶稣转过来看着门徒，就责备彼得说：“撒旦，退我后边去吧，因为你不体贴神的意思，只体贴人的意思。”于是叫众人和门徒来对他们说：“若有人要跟从我，就当舍己。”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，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，必丧掉生命；因为我和福音丧掉生命的，必救了生命。人就是赚得全世界，赔上自己的生命，有什么益处呢？人还能拿什么换生命呢？凡在这淫乱罪恶的时代，把我和我的道当作可耻的，人子在他父的荣耀里，同圣天使降临的时候。也要把那人当作可耻的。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。那么，天父，我们来到你的殿中，我们要来瞻仰你的荣美。主啊，我们知道你不仅仅是造我们，主，你也爱我们，主，你为我们的罪钉死在十字架上。因为就像刚才我们所念的经文，世人都犯了罪。亏缺了神的荣耀，主啊，我们如果没有你的救恩，我们每个人都是在往毁灭的路上，主啊，但是因为你的救恩，我们可以坦然无惧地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可以被称为你的儿子、女儿。我们不只是有永生的盼望，主啊，我们在今生就已经开始享受你要赐给我们的平安和喜乐。我们感谢赞美主，这样子祷告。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我们刚才念的经文讲到说，他们往该撒利亚腓立比的路上，那这个该撒利亚腓立比大概是在加利利湖的北边。那耶稣他这个时候他非常知道将要发生的事情，因为在马可福音的第八章、第九章以后开始呢。耶稣就开始向他的使徒讲他自己真正的身份，不但是讲他的身份，而且也讲将要发生的事情。那耶稣他要开始预备这些门徒的他们的心愿，门徒他们还不是很清楚会发生什么事情。我们看到当他说出来将要发生的事情的时候呢？那完全不是门徒他们所预期的，造成一个很大的冲击。那甚至门徒他们心里会想说：“我是不是跟错人了？”那我们今天要用一个不同的角度来看这段经文。我们今天的题目我说是在基督里的损益表。所以损益表其实英文就是一个叫做 income statement 或是 profit and loss 的一个 statement，就是一个如果你做生意的话，你一定会有一个这样子一个 statement。那我们用这个损益表的观念，我们来看今天的这段经文。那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损益表或者 income statement 或是 profit loss 的 statement。我们看上面这一部分呢，是它的。收入，就是他收入有他的卖东西赚的钱，然后他的
投资有赚了一点点钱，然后中间的部分呢是他的支出，那支出都把它列出来，那收入减掉支出就是他的赢或是亏，就是他的收益或是他的亏损。那我们看到这个生意，他最后有23万的盈余，所以他这个生意是赚钱的。那如果说我们用一个更简单的一个图来表，我们就把它分成左右。那举例来说，假如说我要开一个面店，叫做Eddie's Noodle House，那我左边就列了我所有要付出、要支出的东西，那右边呢是卖的收入的钱，那可能左边可能有我所有的材料、这些食材材料、我的房租、我的水电。还有保险，那这些我可能可以想到的，我都列在左边。那右边当然就是我每一天卖面的收入。那我两边一比，那我就看看我到底做这个生意可不可以赚钱。如果说右边比较多的话呢，我可能就是还有一些盈余。那也许我用这个表可以看到说，我如果店还没开的话，我是不是应该开这个店？那这样的一个。损益表呢，可以帮我们来做决定。那我们来看，如果下面这个哦，这个我举个例子，就是我们搬到 Brentwood 以后呢，那等到大米怀老三以后，就去看一位妇产科。那这个妇产科他的名叫 Dr. Poon，他是从香港来的，姓潘，那是一个很好的医生。那所以后来，就到了临产的时候呢，就 Eric 就出生了。出生了，那我还记得那一天呢，我也在场。他就要我去来剪那个 Eric 的脐带。那我当然很高兴来做。剪了以后，然后他还跟我握手，我们两个就握手。那我记得那个后来大明就说，他说他看到我们两个在那很高兴的握手，他心里很不是滋味，因为他非常的疼痛。那这个 Dr. Poon 呢，后来没有多久呢，他就不做了，他就把他在美国的这个 practice 就关掉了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跟他太太都是从香港来的。那他太太呢，后来在香港找到一个很好的一个工作，所以他太太就回香港去工作了。所以他经常呢要跑到香港去。那因为他经常跑香港，所以他在这边的这个诊所呢，就常常就不能去看病人，但是很多的开销他还是要支出。那他有提到说，他很大的一笔开销是保险，就是责任险，因为医生在美国有要付很贵的责任险，等于他把这个他的要付出的列出来，跟他能够收到列出来，他发觉说他这个生意，他这个做这个诊所不会赚钱，所以他就决定把这个他的诊所给关了，他就搬回香港去了。那所以我们看到这个损益表，这个表真的是可以帮我们来做决定。那有的时候不只是钱财上面的，那下面这个，如果说我找工作，我找到一个高薪，但是压力很大的一个工作，那我到底要不要去做？那我需要付出的什么？我需要付出的是很多的时间精力，所以左边可能是我的时间，那右边呢是我能够拿到的薪水，因为这个薪水可能很高。但是我们想一想，左边是不是只有时间呢？当我们列着这个损益表的时候，我们要把所有的资料都放上去，我们才会有一个正确的 information，我们才会做一个正确的决定。当我们把时间放在左边，我们可以想象，当我们时间没有的时候，我们可能跟孩子的时间也没有了，我们跟孩子的关系会受到影响。那可能我的健康也会受到影响，因为如果我时间多的话，我可能每天可以做一些运动，但是因为没有时间了，我连运动的时间也没有了，我会花很多时间在我的工作上。
也会影响到我的健康。所以当我把这个列出来的时候呢，这个可以帮我做个决定，我到底要不要去接受这个工作。所以呢，这个损益表不只是能够帮助我们做决定，而且损益表上面的资讯呢，应该是要很正确的。那不只是跟财务有关的，我们其实任何的一些决定，我们可能都可以把它列在左边跟右边。譬如说，大明他做了一件事，我不太高兴，那我想要不要去讲出来？那我就把它列出来，损益表。那可能造成左边可能造成的结果什么呢？可能家里头可能没有晚饭吃了，还有可能一星期没有好日子过。那右边呢，我会得到什么可以出一口气？因为我当时心里不高兴嘛。还有就是我可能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比较公平。那我把它列出来以后呢，那我就想一想，到底要不要说这句话？如果想了以后，可能我就不说这句话。那所以这个真的是可以帮助我们来做决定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这一段经文，那跟这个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，我们刚才念过了。第一点，耶稣他就是基督。这里说呢，当耶稣问门徒说"我是谁"的时候呢？他们说，有人说你是施洗约翰，有人说是以利亚，也有人说是先知里的一位。那彼得他怎么说呢？彼得他说你是基督。那耶稣就禁戒他们说不要告诉人。那所以我们看到门徒他们对耶稣的身份，有的说他是施洗的约翰，有的说他是以利亚，是先知里的一位。那彼得说你是基督。我想，他们对耶稣的认知就决定了为什么他们要来跟随耶稣。他们愿意放下一切来跟随耶稣。施洗约翰在这个时候已经被希律王给杀了。那施洗约翰在没有被希律抓以前、关起来以前呢，有许多的人跟随施洗约翰。所以当耶稣出来的时候，他们说："哦，耶稣也是像施洗约翰一样，会有很多人来跟随他。那即使耶稣是像施洗约翰一样的话，也是值得他们去跟随他，因为施洗约翰在当时已经造成非常大的震撼。那如果说不是施洗约翰，如果说是以利亚或是先知里的一位呢，那也是非常非常不得了的事情，因为在当时，神已经没有借着先知向以色列人说话，有400年的时间。那现在出来了一位先知，他们当然是要放下他们所有的来跟随耶稣。那他们放下什么呢？有的就是原来是渔夫，要放下他们的渔船；有的是税吏，放下他们收税的桌子。他们认为说，现在出来一位先知，从神内来的先知，值得他们把他们所有的放下来跟随耶稣。那如果耶稣是弥赛亚呢？那更是不得了。基督其实基督就是弥赛亚，基督是用希腊文是基督 Christ，那希伯来文的就是弥赛亚。那弥赛亚跟基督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受膏者，是神所差派的一位救主要来拯救以色列的。我们看在旧约里头，在圣经里头怎么样来说预言这位基督、这位弥赛亚？其实以色列人他们一直都在等这位弥赛亚，而且不是在有以色列国以后，神应许有弥赛亚。我们来看在，就是当耶稣是这些身份的时候呢，他们愿意跟随耶稣，因为他们一比较，跟随这样一位施洗约翰，或是先知，或是弥赛亚，他们值得放下他们所有的一切来跟随耶稣。我们看在圣经里头怎么样预言将有一位，
救主将有一位弥赛亚，在从创世纪就开始，创世纪的时候，那时候还没有以色列国。这里说，归必不离犹大，杖必不离他两脚之间，只等细罗，就是四平安者来到，万民都必归顺。归跟杖都是一个王者的象征。其实从创世纪开始，神就已经预言说，从雅各的12个儿子里头，从犹大的后代会出来一位君王，这个君王呢，万民都要归顺他。那不只是如此，在民数记，我们知道这个时候已经有了以色列国了。他们在从埃及出去，在旷野当中的时候呢，这个是民数记所记载的。这里说。我看他却不在现时，我望他却不在近日。有星要出于雅各，有杖要兴于以色列，必打破摩押的四角，破坏扰乱之子。他必得以东为基业，又得仇敌之地西尔为产业。以色列必行事勇敢。所以，不但是一位王，而且是一位得胜的王。所以。使徒他们都非常熟悉旧约里头关于基督、关于弥赛亚的预言，所以他们知道这位弥赛亚是一个王，不但是一个王，是一位得胜的王。同样在旧约里头，在诗篇第二篇这里说，受膏者说：“我要传圣旨。”耶和华曾对我说：“你是我的儿子，我今日生你。你求我，我就将列国赐你为基业，将地极赐你为田产。”你必用铁杖打破他们，你必将他们如同摇匠的瓦器摔碎。这里同样的也是预言这一位将要从神来的弥赛亚，他的身份。他说，他不但是以色列的王，他要做列国的王。所以我们可以想象，在当时的使徒他们会想到什么呢？这位弥赛亚。现在这位耶稣，这位基督，他会带领他们打破列国。那第一件事当然就是要推翻那时候统治他们、压制他们的罗马帝国，所以一定会把罗马帝国给推翻。那这样大事情，他们怎么能不跟着耶稣呢？另外，在以赛亚书42章这里说：“我耶和华凭公义招你，必搀扶你的手。”保守你，使你做众民的中保，做外邦人的光，开瞎子的眼，领被囚的出牢狱，领做黑暗的出监牢。所以，耶稣他不但是以色列的王，他是列邦的王，而且他是一位公义、是一位仁慈的王。所以呢，当这些使徒他们看到耶稣是这样的一位弥赛亚。他们当然要跟随他，他们跟随耶稣是绝对是稳赚不赔的。所以，我们看到，使徒他们怎么做呢？所以，他们不但要跟对人，跟对耶稣，而且他们要来卡位。所以，当耶稣登上王位的时候呢，他们有可以得到他们所想要得到的。在马可福音这里记载说。耶稣的12个门徒之中的雅各跟约翰，他是说西庇太的儿子雅各、约翰进前来对耶稣说：“夫子，我们无论求你什么，愿你给我们做。”耶稣说：“要我给你们做什么呢？”他们说：“是我们在你的荣耀里，一个坐在你右边，一个坐在你左边。”所以，当然，如果耶稣他是旧约所预言的弥赛亚，他要来做王的话，他们当然是要，就坐在最荣耀，就是在耶稣的左右边。所以这些门徒呢，他们知道说耶稣，不然就是先知，甚至耶稣就是弥赛亚。那当然，他们要放下他们的一切来跟随耶稣。那接下来，耶稣说了什么呢？耶稣说，他要受苦，要被杀。
所以这里说，从此耶稣就教训他们说，人子必须受许多的苦，被长老、祭司长和文士弃绝，并且被杀，过3天复活。耶稣明明的说这话，彼得就拉着他劝他。耶稣转过来看着门徒，就责备彼得说：“撒旦，退我后边去吧，因为你不体贴神的意思，只体贴人的意思。”这里讲到，就是当他们说了这些使徒，他们回应耶稣的问题，他们回应说你是约翰，你是先知，你是弥赛亚的时候呢，耶稣讲了令他们非常惊讶、非常不敢相信的事情。他说人子必须受许多的苦，他要被弃绝，要被杀害。当他说这个话的时候呢，门徒他们当然是非常的不愿意耶稣遭受这些事情，所以彼得就拉着他说，劝他。这个劝他这个字呢，其实原文是一个非常严厉的一个动作，就是好像在说 no never never，就是你绝对不可以，这些事情绝对不能发生在你的身上。所以耶稣就回他说，撒旦，退我后边去。这个当耶稣这样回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想象，就是很像是耶稣他在旷野受试探的时候，那最后耶稣跟撒旦也说了这句话，说撒旦退到后面去，因为撒旦他知道耶稣要来做救赎的工作，所以撒旦他要耶稣能够 take 一个 easy 比较 easy 的路，就是不要上十字架。所以彼得现在做的是一样的事，所以耶稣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吧。而且我们看到这里讲的说，在第一行说，人子必须受许多的苦。耶稣甚至不是说这些事情将会发生在我的身上，耶稣说这些事情是必须发生，是一定要发生的，这是本来就是神的计划，所以耶稣他要受苦，要被弃绝，要被杀害，这些事情是必须被发生的，是必须发生的。所以当耶稣讲了这个事情的时候，我想门徒他们心里一定想说，他们做了要跟随耶稣的决定，现在他们没有赚，反而是大大的赔惨了。其实，所以他们是不是因为他们的这个表损益表上面的资料不正确呢？还是就是不完全，不完全？那其实，在旧约是不是只讲说弥赛亚是受膏者，是君王，他会有什么样的能力？列国都要尊敬他，都要仰望他，是不是只有这样子预言呢？其实，在旧约里头呢，老早就讲说这一位弥赛亚，这位救主，他会经过人会怎么样来对他？他会怎么样来？会遭遇什么？我们来看，在以赛亚书53章，这里讲的就是这位弥赛亚他要经历的。这里说，他被藐视，被人厌弃，多受痛苦，常经忧患。他诚然担当我们的忧患，背负我们的痛苦，我们却以为他受责罚，被神击打苦待了。哪知他为我们的过犯受害，为我们的罪孽压伤。因他受的刑罚，我们得平安。因他受的鞭伤，我们得医治。我们都如羊走迷，个人偏行己路。耶和华使我们众人的罪孽都归在他身上。他被欺压，在受苦的时候却不开口。他像羔羊，羊羔被牵到宰杀之地，又像羊在剪毛人的手下无声。他也是这样，不开口。其实，使徒他们知不知道旧约有这些关于这位救主的记载呢？他们是知道的，他们知道在旧约已经讲了人会怎么样来对待这位弥赛亚。
其实他们知道，但是他们可能心里头不愿意相信说，真正的弥赛亚来的时候呢，真正会经历这些旧约关于弥赛亚的记载。其实一直到今天的犹太人，他们仍然不相信耶稣就是弥赛亚，就是因为耶稣他在世上所经历的，耶稣不是他们想象的一个是来拯救他们从这个世界当中，来帮助他们打败他们周围的这些强敌，帮助以色列让他们再成一个强盛的国家，因为他们没有看到他，耶稣不是他们所期望的这一位，但是耶稣的确是旧约里头所记载的这一位。其实旧约还有在诗篇22篇这里说，犬类围着我，恶党环绕我，他们扎了我的手，我的脚，他们分我的外衣，为我的里衣沾灸。其实这些事情呢，他们使徒他们不愿意相信，他们不愿意相信说真正这些事情会发生在弥赛亚，发生在耶稣身上。但是当这些事情真正发生以后呢，当他们在看旧约的时候，他们会觉得非常非常的惊讶，因为这些事情每一件，他们扎了他的手，扎了耶稣的脚，分耶稣的外衣，为里衣沾灸，的的确确在耶稣钉十字架的时候都发生了。旧约对弥赛亚的预言是完全应验了。那面对这样子的一个情况，所以从耶稣是要来做王，变成这一位王，这位弥赛亚会经历这些痛苦。那对于门徒来说，他们的这个损益表就已经大大的改变了。当他们的损益表改变的时候呢，门徒他们做什么的反应呢？我们看到其中一位犹大，当他知道说这些事情会发生在耶稣身上的时候呢，他的这个眼前的这个表就完全改变了。那他看到耶稣不是像他们想象来做王的。所以犹大他出卖了耶稣，他把耶稣卖了多少钱呢？说三十个银钱大概是当时3、4个月的工资。所以对犹大来说，现在的这位耶稣，当犹大看到耶稣他不是他所期待的这一位是要来在地上做王的。他就给耶稣一个价钱，就是三十个银钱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已经很清楚知道耶稣他的身份。那今天如果我们也有一个损益表的话，我们会有更多更正确的 information 在我们的眼前。那我们会做什么样的决定呢？我们，第三个我要分享，就是在基督里得生命，在我们刚才念的最后一段经文，这耶稣，当他讲了自己的身份，讲了他会经历什么事情的时候，他说了这段话，他说：“若有人要跟从我，就当舍己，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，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，必丧掉生命。”凡为我和福音丧掉生命的，必救了生命。人就是赚得全世界，赔上自己的生命，有什么益处呢？人还能拿什么换生命呢？凡在这淫乱、罪恶的世代，把我和我的道当作可耻的，人子在他父的荣耀里，同圣天使降临的时候，也要把那人当作可耻的。所以耶稣在我们的面前摆明了，他说就是赚得全世界，赔上自己的生命有什么益处呢？
因为耶稣他来的目的就是为了要来赎回我们的生命。对神来说，我们神看我们最最重要、最宝贵的就是我们的生命。所以，这个是世人所所看到、所追求的一个所根据这个来追求的一个损益表。我们损失什么呢？我们就是把我们一生、把我们的生命付出来，要得到什么呢？当然，最高虽然不可能，但是我们的世人所要追求的就是要能够得到全世界。但是耶稣他很清楚地告诉我们，全世界在耶稣看来不值得，不值得我们的生命。那这个生命是什么呢？其实生命不是指我们在地球上70、80、90年的这个生命。对神来说，当神看我们的时候，他永远是看我们，我们的灵魂，我们永恒的生命。耶稣他在路加福音这里做了一个比喻，他说有一个财主，田产丰盛，自己心里思想说，我的出产没有地方收藏，怎么办呢？又说我要这么办，要把我的仓房拆了，另盖更大的，在那里好收藏我一切的粮食和财物。然后要对我的灵魂说，灵魂呐、你有许多财物积存，可以做多年的费用，只管安安逸逸的吃喝快乐吧。神却对他说，无知的人呐、今夜必要你的灵魂，你所预备的要归谁呢？凡为自己积财，在神面前却不富足的，也是这样。所以对耶稣来说，最重要的生命永远是一个，永远是我们的灵魂，永远是我们的一个不灭的一个生命，一个永恒的生命。另外，在这个另外一个比喻，耶稣讲说，天国好像宝贝藏在地里，人遇见了就把它藏起来，欢欢喜喜的去变卖一切所有的，买这块地。天国又好像买卖人寻找好珠子，遇见一颗重价的珠子，就去变卖他一切所有的，买了这颗珠子。同样的，这里讲到天国，其实也就是因为我们在天国里头就是我们的生命。所以这个比喻就说，当什么事情可以，就我们所有的，我们在地上所有的一切，跟我们的在天国里的生命比较，哪一个比较重要呢？当然是在天国里的生命非常重要。所以我们看这个损益表的话，我们要付出的是一切所有的，但是获得的就是这个宝贝，这个珠子，就是我们在天国里头的生命。对耶稣来说，我们的生命永远是大于这些暂时的我们所拥有的一切。其实如果我们把刚才的这段，因为我们把它放不同的颜色，我们可以来看到，当耶稣讲生命的时候呢，其实有两种生命，一个是暂时的这70、80、90年的生命，那另外一个黄色的是我们的灵魂，是我们永恒的生命。所以如果第35节我们可以来念说，因此凡要救自己生命的，就是地上的生命，必丧掉生命，凡为我和福音丧掉生命的，必救了生命。人就是赚得全世界，赔上自己的生命，有什么益处呢？人还能拿什么换生命呢？如果我再把这个生命再改一下，把红色的生命变成今生，把黄色的生命变成永生。因为凡要救自己今生的，必丧掉永生；
凡为我和福音上吊今生的，必救了永生。人就是赚得全世界，赔上自己的永生有什么益处呢？人还拿什么，能拿什么换永生呢？所以耶稣告诉我们的就是这样的一个道理。所以，我们如果把这个损益表再放出来看呢，我们要付出的是我们的今生，我们获得的是永生。那今生的价值跟永生的价值其实是不能比的。而且呢，我们是不是真的，我们怎么样叫做把今生付出呢？其实，当耶稣在讲这句话的时候，的确在当时的，对当时的基督徒来说呢，他们要跟随耶稣，他们的确是会受到许许多多的迫害，甚至他们会丧命。但是对我们来说呢，其实我们特别是我们在美国的基督徒，我们是受到等于是神最多的怜悯、最多的恩爱。我们并不是像当时的，或是像现在在世界上很多的国家很多区域当中，基督徒他们所遭遇的，当他们要跟随耶稣，他们要称耶稣为他们的救主的时候呢，他们真的是会有很多时候，他们要把他们的生命甚至都会丧失了。那我们看就在最后这段经文当中，耶稣他怎么说？我们要付出什么呢？那第一个我们要付出的是，我们要有些东西我们要放下的。我们刚才念说，若有人要跟从我，就当舍己。所以我们要放下我们的老我。在加太这里说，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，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。那保罗在腓立比书这里也说，只是我先前以为与我有益的，我现在因基督都当作有损的。不但如此，我也将万事当作有损的，因我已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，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，看作粪土，为要得着基督。那我们其实要，当我们真正有基督的时候呢，其实世上的荣华富贵、名声地位，我们会看到这些其实都是短暂的，都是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，在永恒当中，在我们的永恒的生命当中是完全没有价值的，所以我们要付出的就是我们要能够，我们刚才念说要舍己，我们能够放下自己。那第二个，我们要拿起来，我们要拿起来什么呢？他说，在彼得前书说，因为你们是与基督一同受苦，使你们在他荣耀显现的时候也可以欢喜快乐。你们若为基督的名受辱骂，便是有福的，因为神荣耀的灵常住在你们身上，所以就像刚才我们所念的说，我们要背起基督的十字架。我们当我们决定要跟随耶稣的时候，我们是会受到一些逼迫，或者说以前我们愿意可能会做的事情，现在我们做了基督徒以后，我们就不去做。比如说你做生意，你就不能去欺骗，你不能去逃避躲避一些法律，我们有的时候会不同意一些世界的价值，譬如说在科罗拉多州有一个 bakery，它是帮人家做那个婚礼的蛋糕的。当有一对同性的，就是两个男的，他们要来找他做蛋糕的时候呢，这个违背他的信仰，所以他就不愿意做，不愿意去做，不愿意做的时候，他就受到了逼迫，因为他们就去告他
官司打了好几年，在路加福音第就第同样的，在路加福音记载说，耶稣对众人说：“若有人要跟从我，就当舍己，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。”那什么是背十字架呢？当耶稣在讲说你们要背起你们的十字架的时候，耶稣还没有被钉十字架，所以使徒他们对于十字架的这个 term 这个名词，他们熟不熟悉呢？其实他们是非常熟悉的，因为当时在罗马帝国他们统治以色列的时候，他们已经用十字架、用钉十字架已经处决了许许多多的犹太人，特别是那些要反抗犹太帝国的，所以他们知道十字架所代表的是一个 suffering，是一个受苦，也代表了羞辱。所以耶稣说，你们要跟随我的话，你们要背起十字架，因为你们会受到这些逼迫。牧主教会的姜牧师他说过一句话，他说其实有的时候我们少说一句话，就是在背十字架。所以这里说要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，因为当我们知道耶稣是我们的主的时候，有许多我们以前做的事情，我们可能因为我们的身份的改变，我们就决定我们不再做。所以我们要天天背我们的十字架。那第三个就是要跟随，要遵行。说你们若遵行我所吩咐的，就是我的朋友了。以后我不再称你们为仆人，因为仆人不知道主人所做的，我乃称你们为朋友，因我从我父所听见的已经都告诉你们了。因为在第八章这里说，耶稣对信他的犹太人说，你们若常常遵守我的道，就真是我的门徒了。你们必晓得真理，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。所以，我们跟随耶稣，我们所要付出的，我们就是第一个是要放下，第二个是拿起，背起十字架，第三个就是要遵行耶稣。因为当我们真的跟耶稣、跟神有一个很好的关系的时候，我们一定会放下，我们一定会拿起，我们一定会遵行，我们一定会听耶稣的道，遵守他的道。当然，这是一个过程，一个我们一辈子的过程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如果，其实我们来看这个损益表，其实真正的，对我们来说，真正的一个损益表，其实如果把我们这个所要放下、所要拿起来的、所要做的，其实跟耶稣已经为我们所成就的，其实真的只是零头。那如果你看这个损益表的话，其实耶稣他已经付出，为我们付出所有要付出的。我们其实最主要要做的，我们就是接受耶稣做我们的救主。我们所获得的呢，不只是永生，其实我们今生就已经开始来经历，因为耶稣的救赎所给我们的，包括我们在世上每一天的平安和喜乐，包括我们在心里头这种得救的确据，因为神，我们已经在神的这个不可震动的国里头。所以不只是来生，其实今生我们就已经得到了神的应许，因为耶稣他所成就的。其实呢，我们有我们的表，其实我们可以想象说，耶稣也有他的表。为什么耶稣他愿意为我们
做为为愿意为我们钉在十字架上，因为耶稣他看我们为宝贵，耶稣深深的知道他在十字架上所做的牺牲是值得的，因为他看我们是宝贵的，他甚至看我们的价值可能比我们给自己的评价还要宝贵的多。耶稣看我们是值得的，值得他为我们这样做。那这个就是我们能够在耶稣基督里，我们当我们面对许多艰难、许多挑战，当我们在关系上面面对难题的时候，当我们想到耶稣他为我们所做，当我们想到耶稣他怎么看我们，还有耶稣他怎么看我们身边的人，甚至我们不喜欢的人。其实真的可以对我们的，我们对自己、对别人的观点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改变。那我希望就是借着今天的这个信息呢，真的是能够再一次的来坚固我们在神里面的信心，让我们知道耶稣他为我们所成就的是多么大的一件事，让我们知道当我们在基督里的时候，当我们在神的国里头的时候，我们真的是套一句话，就是赚翻了，因为神他已经为我们付出了一切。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。那么天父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主啊，因为虽然我们不配，虽然我们在出生的时候我们就已经是罪人的身份，主要，但是你因为爱我们，主要你为我们成就了这么大的救恩，让我们可以白白的称义，主要在我们一生当中，当我们愿意做这个决定，当我们愿意接受你做我们生命的救主的时候，主要我们的今生已经值得了，我们已经赢了，主要因为你已经为我们战胜了。我们为此献上无比的感谢，主啊，我们愿意我们每天我们活出来的生活，主啊，是一个得胜的一个样式，是一个被爱的，是一个被爱的儿子女儿的样式，主啊，恳求你每一天来光照，来提醒我们，让我们知道我们所拥有的是多么的宝贵。感谢赞美主，这样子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好，谢谢，请朱老师。